听说这个段子只有女孩子会笑。阿萨斯，你快问我，你是小白兔吗？啊？哎呀，你就问嘛。你是小白兔吗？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我是小白兔呀。你再问我，你是长颈鹿吗？你是长颈鹿吗？笨蛋，不是告诉过你了吗？我是小白兔啊。不好笑吗？不不不。听说这个段子只有女孩子会笑。阿萨斯，你快问我，你是小白兔吗？啊？哎呀，你就问嘛。你是小白兔吗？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我是小白兔呀。你再问我，你是长颈鹿吗？你是长颈鹿吗？笨蛋，不是告诉过你了吗？我是小白兔啊。